现在修图都用什么软件？先看对比图。提到修图，你想到的是不是 PS？ 新手直接劝退。那么有没有界面简单，能够一键处理，新手也能快速上手的呢？有。首先打开美图云修，导入需要处理的图片，做格式也可以直接导入，设计师们没有后顾之忧了吧？右边就很简单明了了，想要修哪里直接拉动滑块就可以进行精细化修图，根据感觉移动拉就行了。重点来了，这些去这去那的一定要给，效果很明显，皮肤瞬间就干净了。修人像常用的中性灰、高低频，这些在 PS 里面至少也要10几个步骤才能完成吧？在这里只需要拉动滑块就可以进行快速磨皮，效果没得说。皮肤调整这里可以适当给一点，多了就会很假。然后就是面部和五官了，考验你审美的时候到了，哪里看着不舒服就调哪里，幅度建议不要太大。调完后面部轮廓平滑一定要给上，这样面部就不会歪歪扭扭。皱纹可以根据感觉来一点，其他的可以直接选择合适的预设就可以了。发色加深可以来一点，要是还有不满意的地方直接上手。最后看一下前后对比，不得不说美图还是你懂女人啊。不会记得喝水，我们下期见。